Bella 甜蜜婚照曝光。台灣男星高以翔於2019年出世，他生交往多年的女友 Bella 蘇湘涵今日3月18日在 IG 突然公開婚喜訊，曬出與另一半甜蜜合照，更深情告白他我最深的依賴。據 Bella 經理人透露，Bella 先前回上海探望婆，在好友聚會中意外認識了現任老公，兩人交1年半，近期已登記結婚，並計劃在今年舉辦婚。經理人又澄清 Bella 並非未婚先孕，至於另一半的年以及稱呼 Bella 低調不願透露。謝大家關心，大家的福都收到了。Bella IG 全文如下：宿命的安排總是捉摸不。我一次一次的在生命中體驗到一切的不可明。他從不解釋，也不預告，只是靜靜地展開，而就在無聲的推進中，我遇到了他，這又是命運不可預的一證。他並沒有在我的樹上布置更多的花，而讓我學會扎根，學會在風雨中自然生長。他讓我白，真正的愛不是裝飾，而是滋養。他讓我更堅定，成為自己，而不是成為別人期待的樣子。我們互師生，他是我最信任的老師，也是我最認真的學。我們像彼此的鏡面，映照出對方的優點與不足，總是用理性引導我，讓我學會用更清晰的思維面對問題，而我則用感受帶他走進更細膩的情世界。我們補足了彼此的短處，也放大了彼此的忙，所以今天我想把這份喜悅分享給你們。我結了，嫁給了那個願意陪我走過人生每一段路，每個高低起伏的人。他是我最大的支持，也是我最的依賴。雖然我一直與你們分享生活的點滴，但一張我想好好珍藏。我和我的丈夫選擇將我們生活保持私密，但這份幸福我無法獨自保留，因你們一直是我生活中重要的一部分。你們的陪與支持給了我太多力量。這些年我們一起走過多時光，你們見證了我的成長，也分享了自己的是那些掙扎、努力與夢想。你們的每一份鼓勵都我感到無比溫暖。今天我只想對你們說一聲謝你們一直在這裡，謝你們讓我分享我的活，也謝你們與我一同慶祝這個新的開始。懷滿心的感激與愛，Bella Sue。